这种直播间怎么搭建的？安排：打开直播工具箱，找到演播间，点进入，然后点上面的加号，创建一个直播间，输入一个名称。这里我们写个女团，然后选择我们要直播的平台，我选择抖音。记得一定要打开自动播报，其他的都默认就可以。点立即创建，点确定保存，然后打开演播间。这里我们不用露脸，关掉人像层，点击上面的加号，添加一个主视频，选择好，点确定，然后点铺满全屏。接下来添加礼物特效，点左上角加号，选择自有特效，选择本地视频，选择我们要的视频，礼物选择玫瑰花，后面名字改一下，把视频播放时静音选择是，触发礼物时就只有一个声音，体验感更好。点确定，然后选中该视频，点铺满全屏，按上面的方法依次添加好其他的礼物视频。这里我们切换成评论666触发特效。我们的爱情就像一个结痂，你怎么不牵挂？这样就设置好了，调整一下礼物的透明度、大小、位置就可以了。你学会了吗？